最好的止咳方法不是罗汉果，记住一个小药片，止咳又化痰，因为太实用，能治10几种咳嗽，只有良心的医生才会说，比你乱吃药强100倍。不管你是哪种咳嗽，千万别在止咳的、消炎的、中药西药瞎吃一通，总想着能标本兼治，结果钱花了不少，咳嗽还反反复复好不透，完全没必要这么折腾。就记好姜胆这一个，能同时调理咳嗽、咳痰、咳喘各类问题，不管是感冒甲流后的咳嗽咳痰，还是支气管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引发的顽固性咳嗽咳喘，用它驱风化痰、止咳平喘都对症，赶紧记牢。